这是哪有入家把这明明是我家是亏死了吧？又在忽悠了噻！只要你不把东西不起来，我就给你做个货真价实的入家伙。欺负小的，但是你不要坑我哈！保证你满意。成功入家没了？哇，那这都是。啊，必须的嘛！我早早去弄的，问起来香噻。啊，我的衣服你是不是啊？哎呀，这个不简单嘛，上次把手术机带去就行了。满30进30，是不是跟你说，人家比我更能用些戏哦。啊，真香！这个都是个对娃子的入家膜了。买进2枚，买了20，买又30，一共250。我亏了250。哎呀，有你跟他这都会上手了，走一下，消费太大了，好多都有优惠的。